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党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殊智，愿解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今天这样啊，就是这个内容可能比较多一点也许可能全部讲完。如果全部讲完的话，不知道我们那个时间应该是可以吧？可能也许要1个半小时左右啊，就是这样。那么大家因为平时的话呢，我的课呢基本上是1个小时，1个小时。但是今天内容也许可能全部讲完，也许呢讲不完。就因为后面的部分呢，就是可能也没有什么这个更广讲的，就是很多都是修法。那么这样的话，如果一次性讲完的话，我们这本书呢，应该说是这个第7册的这个最后1堂课啊，就这样就比较方便。如果这个分开就是1、2堂课来讲的话呢，好像这个我们这里的人的可能差别不是很大的，但是呢，外面的这个学员呢，有时候我们中间就是差一些内容。如果差一些内容的话呢，很有可能就是中间几个月以后，就是在听那个短法的这个后面的部分1节课的内容。那这样不如可能我们今天就是基本上念传承的时候，就我们像念传承一样的，一个一个读的话呢，可能读的比较慢。我基本上是按照这个书面的内容就给大家这个宣讲，就是除了个别的一些校正个别的一些这个词语以外的话呢，就是沿着那个书里面的内容给大家字面上简单的过一下的话呢，应该是可以的啊。那么今天就是讲那个前行当中呢，现在讲的是这个短法里面就是短法里面昨天前面讲的一个是这个上供这个斋上供书斋，还有呢就是四斋当中的话呢，就是讲了这个上供这个书斋。那么今天就是下面就是讲那个下士这个书斋就是下士书斋。如果自己具有娴熟的这种观想能力那这样的话呢，就是自己马上就是观想成这个马吉分怒目就马吉分怒目，然后从这个心当中呢，就是化现出白色、蓝色、黄色、红色、绿色5种这个事业的空心目就是非常非常多，就是成千上万、成百上千不可思议的，就像是日光下面的这个微尘弥漫一样的。他们每一个空心目呢，就是都拿走这个智慧的这种露气，然后里面呢就是装有无路的这种净化甘露。然后就是施给就是这些3界六道当中的所有的这个众生就是因为刚才里面就是称的就是前面已经清净了的这些甘露呢，就是全部就是传给就不是给这些众生，是他们所有的众生呢，就是心满意足，就是这是一种修法。如果自己的这个观想能力就是没有具备这样的特别成熟的观想力的话呢，就把自己，因为刚才呢就是从那个这个一下子把自己观想，然后从心间就是画出无数的，就这个一定要有一个升起彻底的能力。如果你没有这样的能力的话呢，那么自己就是观想这个愤怒目，然后这个做术呢，就是将托巴2号的这个甘露全部就是撒向给3界轮回当中的一切众生。就是平时我们都经常这样观想，好像就是有画画，就是画画很多很多有一定的困难，然后就是因为这个愤怒目呢，就是这个做这个持之托巴，然后托巴里面的这些甘露呢，就是撒向就是所有的这个众生就是所有的众生。那么他们呢，就是普降甘露，也是所有的众生就是痛快这个成瘾智慧心满意足，这就叫做是下士这个在书斋就是刚才前面就是上供这个书斋已经讲完了，然后这是下士，就是跟下面的入到这个轮回的众生呢，就是做布施。接下来可以观想，就是刚才那个沸腾托巴里面的这个沸腾的这个甘露这个真气当中呢，就是就散发出很多的一些这个玉珠水还有这个香花熏香所有灯还有这个香水这个神秀乐器八吉祥会还有这个轮王七宝，然后这个翻山宝场山盖千福轮河以及这个幽玄海螺等等不可思议的各种各样的供应，就是刚才那个
那个奥的那个就像我们稀饭一样的这个甘露呢，已经变成清净了，然后变成清净呢，就是马上就是散发出各种各样的这个贡品呢。其实我们现在的很多人是特别喜欢做一些不好的什么动画片呐，就是这个那个，应该把这些呢，就是通过这个电脑，我看到以前的是有些人就是做过这个什么这方面的一些这个就是有些这个工艺呢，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很容易做，就各种各样的这个贡品做出来，然后将这一切的一切全部都是奉献给上面的这个上师三宝或者我们的这个皈依经啊，就是等等，就是供养给这样的对境。那么以这个功德呢，就是圆满自他一切的众生的资粮，还有呢就是清净无始以来所造的一切罪障，这叫做是上供这个化债啊，就是一般这个上午的时候呢，就是做那个书债，就是然后中午的时候呢，就是做这个化债，就是观想，然后到了这个下午的时候呢，就是做这个荤债或者是黑债，就是也是这样的。这是这个观想的这个一种方法，还有呢，就这个是上供这个化债啊，然后这个下供化债是下士化债是什么样呢？在观想就是刚才这个也是在这个托盘里面啊，就是降下了这个六道所有的这个众生各自所需要的一切字句，就是这个下面就是可能要求都比较多了，有些要房子，有些要钱财，有些要这个什么这个巧克力，有些呢就是需要这个什么这个接力棒，有些就是喜欢喝红牛等等等，就是各种各样的，使他们全部这个细语啊，诚心如意，就是每个宗师他以前债的是这个就是欠的什么样的债呢？就是都这个心满意足。那么尤其是自己从无始以来一直到这个现在就必定会是有特别就是多的就是债，就是我们不管是你是什么身份的人，就是什么样的出家人也好，在家人肯定无始以来到现在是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债。比如说以前就是杀过生的，就是今生就是很短命的，就是然后就是这种民债就是也有，就是然后我们要把这个民债就是还上。有些人呢以前夺过别人的财富，然后就是今天很贫穷的这个债；有些人呢就是恶到过别人，就是然后就是精神当中多病的；有些呢就是上面的人呢就是救护过自己，就是但是呢就是这个一直没有报恩，就是那么就是上债这个救护的这种债；有些这个下面的人呢就是天天的是恭敬你、诚实你、侍候你，但是呢你一直没有还过这个债，所以下面很多人对你恭敬是不一定很好的，就是一定会是到一定的时候呢就是会这个还这种这个债。还有一些中间的人的话呢，就是特别就是互相恩爱就现在世间人的稍微这个感情有点这个出现问题的时候呢，我这一辈子是我对得起的他，就是只不过是我下一次就是不是上一辈子如果说我爱什么这个欠的什么什么，就是现在时间的包括一些这个电影啊，就是什么里面天天的是这个口口声声的是说这些也是实际上是确实前世的一些这个债。还有呢比如说这个高官呢，就是注意这个别人的这种房屋啊，就是别位的人呢，就是使用这个别人的这个天地的债啊，然后这个亲友啊，就是这些的话呢，就是跟这个自己的邻居啊、亲戚呢，也有一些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没有还清的债。然后子孙的话呢，就是包括一些这个牲畜啊、房屋啊，或者这个财产上面的一些这个欠着的各种各样的债。然后我们这个享用过别人的一些前世也好，今生当中呢。好多这个债饭还没有还，就是天天都是到别人那里吃，但是从来也是没有请过别人的，然后一直这样的话，那钱呢很多啊，就是这个是通过我们这个观修托把来就是还上，不然今生这你也还的话有一定的困难，还要这个穿着这个衣服的这个债啊，就是天天穿别人的衣服，就是自己的衣服一直这个锁在箱子里面，就是以前我们学校里面经常有这样的，就是自己不愿意借给别人，就是一直把这个衣服捏得好好的，就是放在锁在箱子里面，然后自己天天的是就穿一些学生就同学的一些衣服的，就是这也是今生当中你如果没有还的话，那还是已经对成了一个债啊。
债相连的话呢，就是吃的、穿的、用的，反正什么都是债，就一直是这个记得很多很多的。还有呢，就是比如说像那个牧民啊，就是这些的话呢，经常记这个牛奶啊，就是入职的这种债，就是还有这个时间当中就是使用一些这个什么这个牛啊马，就是当就是托运的一些债。然后呢，就是开垦这个就是这个荒地，就是以前在一些田地就是开垦的时候呢，也这方面就是还有这个消费使用的债等等等各种各样的书者呢，在我们这个此时此刻当中呢，就是观想啊，就是男女冤家债主多数里面拉着这个勇气，然后呢，就是来到你的面前呢，有些是讨书债的，有些是讨民债的，有些是讨这个什么这个讨股讨入等等等，犹如这个真正的债主呢，就是说债般的，就是蜂拥而济，就是大家这样想，就是所有的钱，就是比如说有一个人呢，就是他给这个需要钱，那个需要钱，那有一天的话呢，就是他们所有的需要这个欠债的人呢，集聚在一起一样的，就是自己在观想的时候呢，就是刚才这些这个各种各样的变成啊，凡是给别人欠什么都是，就是有些是欠感情，有些欠人情，有些是欠就是各种吃的、穿的、用的，甚至呢，就是你对别人就是特别好，就是对别人从来都是不理你，就是现在很多人的事，就是上司和弟子之间的事，就是就好多弟子的事是说你欠了我的这个，就给上司，就是说我天天特别对你恭敬，就是所以你对我这个欠很多很多，所以这些上司们也是很可怜的，就是经常的是跟弟子们就是要这个欠了弟子的什么恭敬呢，他的这个就对你的这种这个供养啊，观清净心啊，观这个心性啊等，就是这些的话呢，那么上师们也是很可怜。他们各自都所需求不同的一些这个不是相同的，不管他们求什么，都是满足他们的愿望啊。比如说有些这个求这个食物的话，那不是这个食物；求衣服呢，就是视为这个衣服；如果求钱财的话，那就是给钱财；求乐园呐，或者成绩啊，以及这个房屋啊，还有这个亲朋好友等，全部呢就是如降下雨一样的，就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全部就是给他们，就是自己的。已经，因为真正是我们一化能观想的话，那就是刚才这个观想的话呢，确实很重要的，就是自己的确有时候自己有时间呢，或者是有信心的话呢，就把我们的这个仪轨呢，就是念一遍，因为这个仪轨里面呢，就是这个书斋和花斋，就是两个都有，就是然后这个黑斋和还有那个这个荤斋的话呢，就是这个基本上在这里面仪轨上面是没有用，其他的像那个第一世登州法王啊，还有我们以前这个大乐州佛藏寺啊，好多佛藏寺的其他的这个修法也是有，但是这个是一般来讲，按照华智仁波切的上师的话，那就并没有用，就是所以我们一般平时修的时候，尤其是上师如意宝的话呢，就是这个修前面就是这两个仪轨啊，就是这个经常我们要念。那么他们这些这个债主的话呢，就是都已经这个什么这个戒了书院，就是已经这个了解了书院，还清了一些以前的书债，化解了各种各样的这个书院，然后清净了罪障。那些冤家债主的话呢，全部都是心满意足，就皆大欢喜，自己心里面观想，就今天我观修完了以后的话呢，什么这个债都是没有的，就是你们又不要把这个给别人那借的很多钱，就是然后后来念一个断法就解决了，也不要这样，这样可能。你不要，到时别人来要的时候呢，你就不要说我早就给你已经还完了。这样是不行的。然后那个就是这样，还有这个剩下来的呢，就是对于那些这个语言就是无力的，然后使你薄弱的，以及这个比如说这个波折啊，还有这个盲人啊、聋哑等，就是为各种各样的痛苦所逼迫的六道轮回里面的特别可怜的这些众生呢，为他们各自所需求的各种各样的事物，比如说是没有互助的人面前呢，就是可以给他们就是给予互助；没有友军的人面前，就是作为他们的
的友军，唯有亲朋好友在面前呢，做他们的这个亲朋好友；没有这个亲邻者面前呢，也是做他们的这个亲邻。还有这个对这个病者的话呢，就是给予健康的灵丹妙药；对于亡者的话呢，就是马上就是给他一种起死回生的这种甘露洗涤啊，就是甘露洗涤。还有一些教就是一拜的，就实在是不能就是主动的那些人呢，就是给他马上这个观想这个神足通啊，还有盲人呢，就是什么都看不见，就是然后呢一下子就观想跟他就是成这个智慧的眼啊，就智慧眼。聋人就是给这个无路的这种耳朵，还有这个哑巴，就是哑人的话呢，就是跟智慧的这个舌头啊，就是从此以后他特别就是会讲，就是这样等等等，他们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书用呢，就是全部都给予他们他们就是这些实践当中可怜的，我们现在实践的所谓的这个残疾人实践当中特别多，这些人都心满意足呢，远离六道各自的各种各样的这个业感和痛苦。这是我们观想的话呢，就是的确这个话是一种远离这个一切这个让众生痛苦的，就是当然就是我们这个观想的话呢，不一定马上的这个所有的人就变成了这样的清净世界，但是我们自己这样修的话呢，其实这个积累质量当中就是最殊胜的方法。然后自己的这个身上的各种这个邪魔外道或者是障碍的话，那就是很容易这个迁除就是很多这个各道轮回的痛苦习气全部就是迁就。最后呢，就是南宗就是所有的你原来浅的话，实践当中可怜的这些众生呢，南宗都称为这个身则金刚这个观世音菩萨，就是他真的按照藏传佛教里面经常这个观世音菩萨是这个男性的，然后所有的女众呢，都这个获得了甚至度母的这个过位，从而彻底根除了三界轮回的这种这个修法呢，就是我们叫做是这个下士化斋就是下士化斋，就是下士化斋的话呢，刚才知道就是把那个托盘里面的就是真气当中出现各种各样的这个自觉，然后呢就是首先第一个是就是跟他们就是全部的还债，然后第二种这个步骤呢就观想就是这些众生呢可还有除了这个以外的很多可怜的时间当中不满足的，就是天天的是怨天尤人的这些众生呢，就是通过这种方式来就是让他们获得快乐。下面这个念诵就是念诵我们分辨的时候呢，应该大家一起修就是这个拉荣克诵记当中也是有，就是直到观想一心而处为止就是这个期间呢一直这样尽力的念诵阿吽，就是然后再接下来怎么样念吽呢？他的上供满足对境归可业圆满自量活生供洗涤，就是殊胜洗涤和共同洗涤的意思就是这个上供就是这些诸佛菩萨就是贵客，然后这个下士临终欢喜亲恕斋，就是刚才就是讲的，然后由您做害某种细胞族尤其是就是害自己的这些众生的话呢，他们都这个心满意足，因为害众生的话呢，大多数都是确实这个前世害过他，就是有这个一些这个我们之间是有一些怎么说就是这个冤债就是有冤债，熄灭病魔障碍，消法界摧毁一切恶缘及我者通过这种方式来熄灭病魔，全部这个消于法界当中，摧毁一切恶缘以及我者，一切能供所供即供尽本心无改大愿中就是这个一切这个能供，最后的话呢，一切能供所供，一切能布施所布施的，这个我们所谓的三轮体空全部都是在大圆满的无有改装无有轻重的唯一明点的法界当中呢按住，就然后就是这样。那么这个念诵完毕以后呢，就是不执着这个能缘和所缘以及这个恭敬就是能供所供和还有这个恭敬这样的这个无缘当中呢，就是经常就是少许这个入定就是让入定多长时间，就是然后出定的时候呢，就是可以这个结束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位移就是平时我们的这个位移。那么所有的断法论点当中呢，本来宣说了这个俗斋、混斋，还有这个化斋和黑斋，就是4种斋。但在这里呢，
就举例了，就是前面我们就是已经这个书斋和画斋就是并没有呢，就是讲这个荤斋和这个黑斋，就是这个是千行备忘录里面也是讲的，就是按照那个他这个华智仁波切的这个传承啊，就是如来呀尊在的传承的话呢，一般这个黑斋和这个荤斋呢就是没有说，这个荤斋的话呢，就是也是刚才那个观想啊，就是这个观想呢还是这个包括自己的话呢，就是有上等根基的，应该说是观想能力非常强的，这样的话呢，那么就是把这个就并没有就是特别的，就是变成这个术士啊，就是应该就像我们这个严公里面所讲到的一样的，一般就是这个入世的这些这个包括自己的这个身体啊，就是以供养给这个上面的这个护法神啊、愤怒金刚啊，就是这个喜欢就是使用血肉的这些神者面前呢，就是去这个供养，就是这叫做是那个上供这个荤斋。然后那个下世荤斋的话呢，将这样的这种血肉的话呢，就是供养给这个其他的就不是给这个其他的就是冤家债主啊，就是凡是以血肉就是对你有各种这个恩怨的，就是这些众生呢，就是喜欢这个血肉的话呢，就是不是给这些众生。然后黑斋的话呢，就是他们一般都是病魔啊、怨敌啊，还有这个妖魔鬼怪啊，就是这些方面的一种这个布施方法。但具体的修法的话呢，一般是以前的那种其他的这个扶藏法的一些这个断法的，就是光式啊，断法方面有很多的就是光式。以前那个第一世登州法王的专门讲那个断法的修法的话，大概可能有就是500-600页吧，就是特别厚，就是有这样的。所以在这些法当中呢，有具体修法，所以我们在这里就是并不是很适用的，就没有这个详细的讲。当今时代有些人呢，就是自诩为断法者，他们呢，就是所谓的断法，就是通过这个禅杀，就是或者砍夺啊、殴打啊、驱逐啊等等，就是手段来彻底消灭那些这个恶神凶杀的啊，就是什么这个凶神恶煞的，就是一切这个除暴势力。就很多人认为把这个所谓的断法呢，是彻底的是消灭这些这个妖魔鬼怪的啊，所以他们始终都是处于一种怒气冲冲啊，或者说是杀气腾腾啊，摆出一副看起来特别这个恐怖啊，这个什么这个气势汹汹和洋洋自带的这样的一种这个态度啊，这样的一种姿态，就是有些断法者的话呢，就是他们就是一边就是那样啪的，然后呢，就是可能以各种各样的一些特别这个凶恶的这个行为，就是他心里面有一种嗔恨心的话呢，认为是可能他们的这个比如说这个病人的这个身上的病魔啊、大虾啊，就是全部都是马上吓跑了，就是他的嗔恨心越来越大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个下面的这个鬼神呢，就是越来越害怕，就是所以在一些行为上呢，在我们以前这个藏地的话，尤其是华智仁波切当时出世的时候的话呢，就是还是这种现象是特别大，就是所以有些这个修断法者就是拉你就是持着特别大的这个手骨啊，然后那个就是留着长长的这个头发然后还有这个拉着长长的那种这个人骨的这种号啊，就是特别还就各种那个看起来的是气势汹汹的，特别害怕的，就是那样的他们自己觉得呢，就是必须要像这个阎罗月族一样的威风凛凛神奇令人，就是特别就是凶恶的恐怖的话，那可能他们都很害怕，就是这样认为的。他们对这个病人当施主断法的过程当中，修这个断法的过程当中，也是这个怒不可遏的暴力这个行为，可以说是这个特别就是凶恶，就是瞪着特别像碗那么大的这个双眼呐，然后这个怒目而视，獠牙切齿。同时呢，就是我仅仅的用这个双手啊，就是打着这个拳子，有时候是用拳头来打，有时候的话呢，就是什么这个捶打啊，或者甚至呢，就是病人的这个身上穿的衣服的话呢，就是也是这个湿的破破烂烂的，就是哇，他们有些修断法的人，真的我都看过啊，就是以前别人说是你很有威廉，你很有这个什么就这样的话呢，有人用什么鞭子来开始打，就怎么样包括国外的是现在也有这样的，就是然后那些下面的人的话，那就觉得是真的这个人就是好像弄得特别的那个可怕，就是肯定鬼神都跑了，就是结果就是有些人呢，就是不要说鬼神跑了，就是连自己的最后就精神不正常。
他们自以为是这样可以这个相互贵生，殊不知这种行为呢，实在是这个大错特错啊，就是完全是一种错误的这个行为。就是我们下面这个原因是什么呢？就是马基老主孔西摩也是说过，就是对于从这个无始以来，以这个恶业啊，就是以恶业呢，就是作为这个因啊，就是我们转在轮回当中的这个因，而被这个恶缘的话呢，就是这个所催动的，年纪不断的处在迷乱现象当中的这些这个不断受苦的，似乎也是立即堕入恶趣深渊当中的那些这个凶猛残暴的鬼神，这些是非常可怜的。无始以来的是一个是自己造了各种各样的这个业缘，就是因也不好的，缘也不好的，在这样的这个不好的因缘的这个趋势下呢，无始以来的是一直是感受这个痛苦，死了完了以后又堕入地狱，堕入旁生，堕入这个恶鬼啊，就是一直大多数的这些鬼神的话呢，就是全部都是属于这个恶鬼的，的确我们以后在自己的这个身上啊，就是出现一些这个疾病啊，就是比如说你这个出现一些噩梦啊，在这个时候呢，千万不要对他们就是生嗔恨心，就是的确也是有时候是非人的干扰啊，有一些这是我们每个人的事，你不相信因果的话，那就是另当罢了。如果你相信的话，那肯定会有每个人的事，在我们这个空间有无数的这些恶鬼啊，这些恶鬼呢，也许这个有些是前世就各种各样的这个恶缘就是照你，有些呢寄生当中以这个突然的意愿就是照你，但是这些众生是的确也是很可怜的，就是我修得很不好的，但是呢笔墨啊，就是这些方面的话呢，就是的确也是依靠这些法本的价值吧，就从来没有想过，就是尽量的是修断法，就是我比如说生病的时候，我出现一些就是噩梦啊，就是那这样的时候呢，我就尽量的修断法，就是修这样的，其实我就经常念那个啊，就我身体就是给你吧，我病就病，我死就死，你拿走吧，的确也是这样，效果也是非常好。医学方面可能里面也有这个自私的心吧，就是因为这样的话，那可能是还是效果也很好，就是不如我就马上就是给他敌对的关系弄僵了以后的话更不好说了，就是干脆我首先给布施。然而死后这些众生呢，就是立即的，就是堕入这个恶趣的这种鬼神了。那么马基老中说，我是以大悲心构造他们，以自己的温热的血肉呢，就是都布施给他们；以慈悲菩提心呢，就尽量的是转化他们的心呢，并将他们就是视作为自己的眷属，就是鬼神全部是我的眷属。其实我们大家都是大乘佛子，大乘佛子的话呢，那么鬼也好，神也好，世间当中的任何的这个凶恶的这些人，对害自己也好，害别人也好，这些都是我们应该有这样的这种心啊！就这些鬼神都是我的眷属，就是要有这样的心啊，就是应该这样的。可是，在末法时代，未来的这些所谓的伟大断法者的话呢，就认为，这个断法呢，就是所谓的断法呢，就是残杀啊，或者是殴打、驱逐啊，以这样就是各种就是马基老正他的代表性所构造的这些这个凶神恶煞的话呢，就是其实这些圣者们的话呢，的确也是就是他不会害他们的，就是都是自己以大悲心来设置。可是末法时代的这些所谓的这个断法者啊，所谓的这些这个瑜伽师，所谓的这些我们当中的话呢，就是依靠上师如意宝和很多圣者的加持呢，就是的确也是修这种法，特别以嗔恨心来修的话没有。但是现在各个地方的话，有些地方确实有啊，因为所有的佛法都不懂，什么叫做相佛法都不懂，然后跟这个各种这个一些比如说对非人啊，对鬼神啊，就是念一些就是仪轨啊，就是然后念仪轨以后的话呢，度他们的能力也没有的，害他们的能力还是出现的，这样现象比较多。那么这是完全是一种这个械断法，因为这些呢都是人为离开了这个。慈悲菩提心，而只是呢，就是通过残暴行为呢，降服这些鬼神的这个邪法。那么这种邪法呢，对，刚才就是说这是完全是一种这个对，就是械断法是应该是这个魔教这个心神的标志，就是不是真正的这个断法，就是所以在那个马基老中的其他的一些这个语言啊，就是未来的这些语言当中呢，也就讲到了这个9种黑断法等这个邪法，就是这个有9种就是不同的一些，将来呢就是在藏地学院也会出现一段时间当中，就是这种现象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严重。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已经离开了大悲菩提心，而且呢经常是用打杀或者说是一些残杀恶打
去做，以这种这个方式来就是开始相互归顺的这种法啊，就是这种做法虽然是可以相互，可能是1-2个这个就势单力薄的一些这个规模等等，就是个别的人呢，就是个别的可能我们念一些仪轨啊，就是经常用，尤其是一些黑戒指啊，就是用一些这个其他的一些相符的这个咒语啊，就这些的话呢，势单力薄的个别的鬼神呢，就是它可以这个摧毁。但是如果呢遇到了一些这个凶猛残暴的这个鬼神的话呢，那么不但是害不了他，反而呢就是可能会就是赔上自己的性命这种现象是非常多的。有些自己所谓的这个断法罪就是自己胆子特别大就是我去年就是没有什么就是就然后自己就认为很厉害，就是然后开始在病人身上或者说是跟这个一些特别凶恶的地方就是这个一些石头里就是这些我来这个开始降服所有的鬼神，然后开始念断法，过2天就是他自己发疯了，或者是自己已经这个不行了，就是然后呢就是自己就死了，就是自己不但就是救不了他们，就是自己。所以我们一般就是自己要观察，有一些的确是就尤其是横死的话，那肯定是有一些鬼神，就是这个是一般来讲没有一定的修行境界和能力的话，那就是稍这个借助一下，就是要借助的话，那就是可能依靠这个其他的上师的这个加持或者仪轨那这样好，不然的话，那有些人是胆子很大，没事，我来，你们过来，我来，就好像胆子特别大，但是呢，也不一定，就是这样的现象是非常的。这一点的话呢，我们平时日常生活当中也是亲眼目睹的，许许多多的事例呢，也可以证明，就是自己一点这种修正的没有，连一个慈悲菩提心的是没有，对这个。那些鬼神有一种这个嗔恨心来就是降服他们的话呢，这是这个白日做梦就非常这个困难就是非常困难。特别是对于一个修行正法的人来讲呢，很难也料着他们所得到的降魔的这种价值或者说是能力是真正的道相功德呢，还是魔障？就是这个很难。就是尤其我们修行过程当中的话呢，有些时候好像是真的有一种这个降服魔力的加持，他一加持以后呢，就是马上好了，就是然后他就是打一打就马上就好了，就是有这种情况。但是这个是他的道相功德呢，就是还是魔已经入于就是他的这个身体，就是很难辨别的。因为大多数的鬼是就是这个什么这个鬼是生产的话呢就表面上看呢，就是好像是通过他的这个力量就是有一些这个神通神变威力就是还有这个加持的等等就是鬼神加持的这些人呢，展示的是这个人也是什么都很难干，就是什么的人的这个心呢，就是很容易这个改变的。我们藏地也是有，现在汉地也是有个别的一些气功师就是有些人特别这个会就是让这个好多人的这个人心呢，就是可以这个转变过来，就是就这个人一个人怎么会是有那么大的能力就是看起来尤其是在很多地方的话呢，就是现在有些人我看到什么我就说一些各种各样的人呢，就会有这样的。但是从长远看来的话呢，他们的言行举止肯定与这个正法呢，就是越来越这个遥远，越来越呢就是相违背道而驰。到了最后的时候呢，这个念芝麻须的这种这个善行呢就是也是会荡然无存的就是这些人经常跟这个鬼神就是这个造魔了的，就是走火入魔的这些人的话呢，他就慢慢的话呢，就是对上师们的信心呢，就是也没有了，然后对正法的这个信心也没有，对众生的慈悲心也没有的。最后的话呢，就是自己的这些所有的这些就是这个怎么说就谢法的这些相呢，就是可以这个就全部就是露出来了就是结果呢，就是自己得到的是什么呢？就是背着这个种如须弥山那样的这个心财，因为他享用很多心财，别人对他供养别人对他很崇拜，就像藏地的海马喇嘛一样的，就是现在汉地也是确实有很多的，就是表面上给别人什么就是说这个说那个说神通就是展示的是对你供养的人也是特别多的。但是最后的话呢，就是他这个得的什么样的这个艺术果呢，就是非常这个可怜的就非常可怜的。最后这个心财艺术家就是他就留下了这个，而得到的是什么呢？就是也许是可能有一些这个因途效用，对精神起不到什么样的这个作用，就也许有一些钱财有一点，但是呢，实际上是这些也是起不到什么作用。到头来的时候呢，就是连为生的意识也是无处寻得
啊，就是最后呢就是得不到的，或者呢，即使你得到了一点就是吃的穿的，但是呢你可能舍不得，即使你舍得的话，那就是最后也是用不上，就是导致这个饿死冻死的现象呢，就是也是有的。所以这些人呢，就是死了以后一定会是转入什么呢？我们就是前面就是所讲到的孤独地狱，或者说是这个其他的旁生恶鬼当中去的。这些种是很可怜的，一辈子都是享用别人的现在。欺骗别人的，然后呢，就是一直这个修什么这个断法啊，修什么这个气功啊，修什么各种各样的这个，尤其是我想这个用佛法来就是诈骗，用佛法来就是佛法的这个手段来，然后骗信众的话呢，这个的确是最可怜的。我非常希望我们在座的无论是居士还是出家人呢，我们自己变成一个修行人的话呢，当然是这个很好的。但是我们就是不能以这个佛法呢，就是作为这个大旗号。现在很多人是有这样的，就自己根本不行。就是到一定的时候，但是他没有到这个旗号的话呢，好像自己也是可能就是没办法的，就是没办法，就是无可奈何的。因此呢，就是他表面上这个装置是自己是什么修行人啊，就是经常给别人就是说一些这个各种各样。当然这种人的话呢，就是命都是不长的，就是的确也是他就经常就是对这个上师三宝呢，就是没有一个恭敬心、称职心。因为真理的话呢，就是始终都是会散光的，而这种这个粪土的话呢。就是到一定的时候，人们呢就是跟他接触之后呢，到了最后啊，谁都不会接受你的这个观点。所以说呢，我们这个要活在这个世界上呢，就是最好不要这个泄密养活，就是这是非常重要。否则的话呢，今生当中也有很多的这个不好的报应，就是来世的话呢，一定会是转入这些恶趣当中。这是简单的这个说明一下，就是断法的这个前面的内容。然后我们下面第三个呢，就是说断法的含义。什么是断法呢？其实断法呢，就是所有相互的这个我们经常说的这个妖魔鬼怪啊，就是其实并不是外在的，就是真正的有头有尾的，或者说是特别就是这个可怕的一种凶恶的这个鬼神，而是实际上是最严重的可怕的这个修断法的对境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内心，就是我执。而外境错乱显现为鬼神的形象呢，也都是没有什么这个可以说是都是这个没有这个根除我执和我所执的这个傲慢而产生的。我们外面当中各种各样的，就是一些痛苦也好，这个魔种也好，什么样的这个魔种现象的话呢，就是这个就是我们的我执产生的。我们前面我想上前天也讲过吧，就是按照密宗的这个好像《前行备忘录》里面就是说过，就是这个四种魔啊，就是四种魔的话，那他这里马吉老主空性魔也是说了，这个一个是有爱的魔啊，就是一般是这个平时我们在生活当中什么鬼神啊，就是地水火风啊、疾病啊，就是各种灾难叫做是有爱的这种魔。然后无爱的魔的话呢，我们内心当中就是经常看不见的，但是呢还是知道的这个贪嗔痴84000烦恼，就是这个是叫做说。还有这个喜乐的魔呢，就是自己认为是自己就是各方面都是特别，不管修行也好，你的什么这个，包括我们一般来讲是我的上师和我的法是最好的，但是最严格、到最究竟的时候呢，你也不要天天就是宣扬，天天都是认为是我的什么什么，就是那么这样的话呢，最后还是会这个着魔的。我们藏地俗话叫做呢，小孩子不要笑得太开心了，笑了以后的话呢，你会哭的，就是会这样用这种说法。所以我们对这个上师的信心也好，对这个佛法的信心呢，自己应该知道，就是自己应该知道，但是呢也没有必要，就是有时候是在外面就是各个地方去这个宣扬啊，就是这样没有必要，就是自己明知就可以了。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傲慢魔。所谓的傲慢魔就是我们的我执。傲慢是什么呢？就是我是如何如何，就是这是傲慢的这个发相度是这样的。那么其根处为就是他们的这个根本呢，其根为慢魔，就是所有的这些四大魔的根本呢，就是慢魔。所谓的魔就是我执这个我慢魔。空性魔还是这样说的，他说是众魔为一色，凶魔乃我执。那么业魔呢，就是分别断，它就成为这个真正的断法啊，就是说是这个很多的魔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意识84000。
这现在就是产生这个分别，一会儿产生这个分别，有时候我们意识是很可怕的，实际上根本没有任何违远和障碍，但是呢，你意识已经就是这个糊涂了，意识没有好好调伏的时候，全部都是魔，就什么事情都是就是你看着是，包括你这个上师也好，道友也好，旁边的那个所有的这个，比如说这个柱子上面本来的是现在是文殊菩萨，但是文殊菩萨一会儿可能你就觉得说哇，这个是个魔王啊，什么什么拉着宝剑准备是。看到我的这个头啊，就是可能会你这样想的，就是所以说这个分别念就是特别可怕的魔啊，就是特别可怕的魔。然后所谓的这个凶魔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我者；所谓的这个业魔呢，就是分别念，分别念太野了，就是我们有些人说是我不行，我这个业人是太野了。我这个人是太野了，所以我这个人是不知道野不野，就是分别念是真的很野的，就是我们如果断了，就是刚才这个业魔、凶魔的话呢，那只是真正的这个断法者啊。就所谓的断法者，不一定你树你就是拉个一个这个树瓜中，其实这个我们也不能这个成邪见，就这个都是邪法，不能说就是有时候是真的，就是像那个石头林里面，就是比如说这个天藏寺啊，就这些概念的断法的仪轨啊，以前那个智悲光尊是专门有一个特别好听的这个断法仪轨。那么这样的这种念啊，就是这个，但是我们自己呢，尤其是作为一个出家人的话呢，就是有些人就是怪怪的啊，就是拉着一个拖把扔过啊，就是然后就是什么样的，就是来的时候都是特别害怕一样，就这样没有必要的，就是这个是密宗里面特殊的一些这个行为呢，我们一般的这个出家人别解脱的一些这个修行者的话呢，就是你没有必要就是天天都是拉着一个拖把，就是然后呢就是拉着一个人骨啊，就是到处都去的话，那这个是不合理的。密宗的有些行为的话呢，以秘密而行的，但我们也不能诽谤，也不能呢就是认为是这个是非要就是和有些人不是就像是有些人特别喜欢到石头林里面去拍照一样的，就是他不懂这个意义的啊，就是可能人骨啊，就是人骨有的话很好，就是有些去年的是好像那个人骨头做的一个粘着，就是他们好多居士都是抢来抢去，是不是人的骨头？人的骨头的话，我买给3000块钱，就是在那儿，他们好几个人都是，另外一个人说不行，我来给5000块钱，就是他们开始在那儿那个搞那个什么那个。拍卖啊，就是搞人骨这个粘着的拍卖，这样就没有必要的，就是所以说，关于断法的这个分类的话，那么老主空西摩也说了，就是一个是这个蛮有现善的，就是蛮有现善是到石头林区啊，就是或者是一些那个特别危险的地方去呢，就是在那里就是个修法的，就是这种叫做是外断法的。然后第二种呢，就是舍弃就是自己的身体，就是然后呢布施给所有的这些众生啊，就是这个我们刚才前面讲的就是4种这个布施的那种方法，就是这叫做是内断法。还有一种呢，就是叫这个唯一根除一断法。唯一根除呢，就是断除我者的意思。具足这3种这个断法的话呢，那是真正的这个意义上的断法，也可以叫做是这个瑜伽士啊，就是这个真正的这个我执也没有，就是身体也可以布施，然后你可以就是到这个石头林啊，就是到很多这个像我的地方去做，但是最根本是先可能要那个这个断这个我执很重要。如果我执都没有断掉，就是然后呢住在这个石头里就住，就是到了晚上的时候呢，就是看到野狗啊，看到各种那个，包括有一些这个骨架，就开始这个起来的，就是我不讲，不知道待会儿你们不敢回去。有些担子比较小的，就是可能不行。所以一切断法的行为呢，就是彻底根除了所有我命的这个迷显的根本就是我执。这个如果真正能断除的话呢，这叫做是这个唯一的根除一断法啊，就是唯一根除一。如果我们没有断除我执之前，就是外见的迷乱的这些现象当中的什么这个魔啊。
啊，就是杀也可能杀不完的，打也打不完的，然后这个压也压不了，就干也干不住的，这些魔还是很厉害的。对内治，如果我们我治没有出的话，那你怎么样想你快去出去，不要走我在家里，就是这样的话呢，那不一定的，就是我治没有的话，那就是所有的这些魔种都是对你无利无害的，就是不会有的。就像火焰没有熄灭之前的话，那你的这个焰呢就没有办法的。同样的，在没有根除内心的傲慢魔之前呢，它所功用而产生的这些外境的这个迷乱现象的这个鬼神呢，就是不可能这个消失的。诚如罗刹女啊，就是这个什么这个罗刹女呢，就是对弥勒日巴尊者是这样说过，就是他说是你如果没有了知，就是魔就是自己这个性的根本的话呢，像我这样的这个魔呢，就是多得不可胜数，就是非常非常的多。你虽然就是劝我就是出去，就是天天就是说我滚出去，但是我不一定滚的，我还是要进来跟你一起好好的坐在一起吃饭，一起睡觉。弥勒日巴尊者也是说了，就是他说这个执着魔呢，就是实际上是就是魔中对你有一点的这种损害啊，就是魔中对你有什么？如果我们这个翻过来说是这个把魔呢，就是视为是自己的这个性的一种幻化，性的一种这个迷乱现象的话呢，那么就是所有的这些恐怖和危害呢，自然而然就解脱了。如果你真我就是魔呢，就是这个空性的话呢，那么这就是所谓的这个断法啊。所谓的这个断法，那么这些这个魔女啊、罗刹这个男女的话呢，实际上是在没有这个真正的真悟空性之前的话呢，它还是这个是魔的这种形象，它会呢就给你这个制造各种各样的这个障碍和这个损害。如果你一旦就是真正就是真悟了，所谓的这个魔呢，就是除了自己的心以外一无所有啊，就是一切都是了知为是本尊啊，就是那这样的话呢。什么？弥勒日巴，真是什么？怎么说的？掉了是吧？在那儿。哦，对。弥勒日巴尊者也是曾经对这个阎罗刹女这么说过，就是说是比你这个厉害的呢。就是比你更厉害的，就是魔呢，就是所谓的我执，比你更多的这个魔呢，就是自己的这个意识，比你更放纵的这个魔呢，就是实际上是分别，就是刚才这个意思呢，就是前面也应该讲了。然后，他这里就是说，一旦我们证悟了，就是所谓的这个魔呢，真正是本尊的话，那不单是就是魔不能这个不会害你，一切细谛呢，就是从这个魔当中呢，就是可以这个出现，就是所以我们平时怎么说啊？就是在生活当中呢，就是可能自己认为是不是魔障啊，是不是有一些是这个鬼神啊，那这样的这种分别念呢，就是会这个出现的。在这个时候呢，以前的一些噶当派和尼玛派的大德们呢，他们都特别这个运用这种机会啊，就那个时候呢，就是认识自己的这个分别念啊，就分别念呢，就像我们在这个有些教研书里面所讲的一样的，就是本体是空性的，然后自性是光明的，然后意志呢就是向着它的这种这个体性的时候呢，就是所谓的这个魔种啊，就变成了真正的这个智慧本尊啊，就智慧本尊，应该。你认识自信的一个人来讲呢，就是实际上是的确也是这个魔和本尊呢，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差别啊。比如说我这个话呢，就是看着是这个我认识就是它是一个本性空性的话呢，就是它对我的这个修行有很大的这个利益。如果我的这个眼识或者是我的这个意识呢，已经这个就出现了一些
分别念出现了一些这个错乱，然后把它就是看成就是特别可怕的一些景象的话呢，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对我的这个身心有一定的这个影响，所以我们有时候呢就是人呐、就是生病的时候呢，就是经常会可能有一些迷乱的这个现象就是迷乱的现象，在这个时候呢。如果你有自己的一些能力的话呢，就是祈祷就是上师三宝。如果实在是不能祈祷的话呢，就是那么那个时候知道是自己的这个心的光明的一种这个现象就心的光明的。当你安住在这样的境界的时候，所有的迷乱呢，就是全部都会这个消失的就是都会这个消失的。所以这是很重要，否则的话，我们健康的时候呢，很多人的可能就是没有什么的，就没哪里来，就是不可能就是出现的。原来我认识的有一个不相信因果的人，就是不相信因果的人，然后我们就经常跟他就是讲一些某种的这个干扰的话呢，他不相信了。后来他自己就是生了一场这个大的病，然后呢，就的确是在这个迷乱现象当中，就是他就出现了很多。从此之后呢，就是不但是这个他就信佛，还要呢就是信佛就是所以刚才也在这里讲，所谓的这个断法呢，就是实际上是彻底的根除就是我们内心就是智末的这种分别念，而不是呢就是指的是所谓的断法。所以我们现在这里断法也好，修般若空性应该这个作为修行人呢，不能天天的是好像觉得是在一个魔的这个状态当中，就是这是不合理的。有些人的话呢，你也是魔，就包括我们道友当中的话呢，你也是坏人，你也是魔，那个也是如何，就是对所有的人呢，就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邪见，这是非常不好的一种习惯说实在的，我们如果真的能观清净心的话呢，大圆满前行开始的时候呢，就是我们有两种发心方法，一种发心方法呢是大乘的这个发菩提心。第二种方法的话呢，就是观清净心，密宗的清净心。密宗的清净心是什么呢？就是把上师也好，道友也好，道场也好，我们所听的法也全部是要观成什么样的。但这种观成呢，华严不是紧接着说，并不是本来不是的东西，就是我们观为清净，不是这样的。本来的是它确实是这个清净的，然后呢，我们去这个只不过是这个是的东西，就是我们就是再次的这个进一步的去观想本来是这个是真正的这种这个清净的光明的话呢，就是我们已经误认为是它是非常肮脏的东西，然后我们再次的就是这个换位就是换成这个原位。所以我们现在很多人的思维这个方式的话呢，就是的确是跟真法呢还是就是非常有这个遥远的这个距离就这方面大家一定要就是尤其是我们这个密法呢，就是在这些方面呢，确实是这个巧具就是特别就是深就远远就是超过就是其他的先宗的就很多的这种教言。那么就是如果就是就知道是这个彻底断除这样的无分别念的，而不是呢就是残杀恶打去除真牙和下谋歪谋因此呢，我们一定要弄明白，就是这一点的是所断的这个目呢不在这个外，而在内一般来说呢，大多数的其他这个教派一切的事业的这些这个尼持和除暴的这种威力就是还有呢就是毛土剑锋呢，全部都是指向这个外面，对于外面的这个原地也好，魔障也好，他们呢就是都展示一个这个相符的这个事业，就是好多这个现在的宗教也是好多的宗教呢，它最锐利的最这个什么这个锋利的这些这个尖锋断锋的话呢，就全部是往外就是我的这个教徒以外的谁就是对我的这个宗教就是有害的话呢，我要杀他、打他、压他就是消灭他，就是然后是这样的，就是所以我们的这个消灭方法呢，就是跟这个怎么说就是不是什么就是其他的一种这个就是我们的这种爱就是包括这个爱国也好，爱众生也好其他个别的爱的方法的话呢，我们这个爱自己的国家的时候，先把这个别人消灭，就是然后全部杀掉，就是然后在这个消灭完了的基础上呢，就是我爱我的国家，我爱什么什么，就这样讲的。但是我们大乘佛法呢不是这样的，就是这个方法呢
所有的这个众生，包括鬼神，包括怨恨的敌人呢，都是我们应该是我们的朋友啊。就所以爱的方法和我们这个保护的方法呢，还是有非常大的这个差别啊，就是有非常大的差别。那么就是说，他这里也讲了，就是可是我们这个教派呢，就是并不是这样的。诚如米勒这边所说的一样，我们这个教派的宗旨呢，就是彻底的根除我执，完全就抛弃了世间八法，让这些这个色魔呢，就是无地自容啊，他们就无机可乘，没办法。我们这个我执也没有，世间八法也没有，我们还要把自己的身体的是布施给你的话呢，那所有的魔障呢，就是特别不好意思，就自然而然做了。如果我们紧紧的我执，你不要害我，我要打你，我这样的话呢，越来越保护的时候呢，越来越就是，其实我们实践当中，比如说你在修行过程当中出现一些违缘也是这样的啊，就是越来越维护自己的，其实这个是非常深的一个法，就越来越维护的时候的话呢。就是别人就是可能对你这个攻击的，就是特别有这个机会了。我没有什么的，你说我吧，打我吧，就是没有什么，就是那这样的话，别人也没有办法的。就是你即使别人打你的话呢，你就完全不是给众生，你想到了这个世尊给众生面前就是舍弃过多少次的这个身体啊。那这种精神是在我们整个世界上是无与伦比的，就是可以说是非常这个伟大、非常高尚的。就是所以这方面呢，大家就是也可以体现出大乘佛教的威力。一切修行呢，就是向内反观自性，所有的这些能力、威力。精力全部用在根除我执上面，所以说呢，喊100遍这个救我护我呢，不如诵1次的持我谢我的这个效果好啊。就是我们就是天天说救啊、保护我啊，就是身上的是有100多个这个护轮啊，就是有100多个护身符啊，就是越来越护的话，那就是我执越来越强了。如果你没有就是念一些摄持仪轨啊，就是有多少个鬼神来你吃就吃啊，就那这样的话呢，就这种这个修行人，为什么历史上都有那么多的这个修行人，断除我执的人，这个活的这个命也是这么长就是活就是实践当中的所有的事业也是如实的成果，其实是里面是还是有原因的就是并不是就是因为他们这个断除我执的话，那他们是很消极的，他们是很失败的，就是不是这样的，他们其实最成功之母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断除我执，这就是应该我把微博上面发这个。有时候是没有什么感觉，就是现在我好像有一点感觉，有时候没有感觉，就是不发也好像习惯了，就是每天都发一个。好，说什么？又断了思路就思路没有了，念不上。向100个本尊求救就是求救护呢，就是不如将自己的身体给100个鬼神就是作为这个食物就这样的效果好。就是我们天天都是念护法神，包括就是念100个这个本尊，不如还是你把这个身体呢布施给就是千百万的那些这个鬼神妖魔就是这样的话呢效果更好。那马吉老中也说了，他说这个病人呢就是教护于鬼神，我们是病人就是能不能驱魔就是在病人的身上，但他的这种方法是完全是相反的，把病人直接给那些鬼神了。然后诵则呢，就是托付于原地。比如说有些人呢，就是本来是有一些危险的地方，然后呢，就是准备安排一个人，就是把他送走，就是那结果呢，就是不需要送走的人，就是把这个直接交给那些怨恨的敌人，就是让他杀就杀。口诵百般救护我呢，就是不如100就是不如1遍呢，就是施谢我。就是那么这个就是父母我的断法的仪轨断法的这个传承和宗旨。其实真正这个马吉拉中伟大就是在这里，就完全舍弃我执，就是你们怎么样享用的话呢？如果我们每个人就是在修行过程当中真的这样让想得开的话呢，那你这个所有的违缘呢，就是一定会是自然而然消。可是我们呢，因为修得不好的原因呢，一点一滴，别人说我别人打我，别人害我的时候呢，就是开始我执就已经出来了就是我执就，所以很多这个修断法的人呢，就是平时我们在修行的时候，好多我执都没有但是别人在诽谤的过程当中怎么样，会在你到那个
石头里呢，就是特别害怕，就是鬼神就是居住的地方的话呢，你到半夜3更的时候呢，就是自己都特别害怕，就是哇，就是那个时候有没有物质，就是才可以这个发现啊，就是的确是这样的。所以说我们这个断法的这些修法的术士呢，就是要断除物质，就这个是比什么的这个修行就是效果这个好啊，就是因此我们平时就是念这些仪轨啊，尤其是自己身体不好啊，就自己各方面。不然有些人呢啊，这一天我特别不顺，怎么办呢？我现在一点都不顺。昨天我家里的爸爸生病了，今天妈妈也是工作不顺利。我昨天晚上我又做噩梦，我还心情不舒服。我妹妹也是最近就工作特别不顺利。我为什么那么倒霉？啊。这是我编造的啊，就是没有这回事的。如果有这回事的话，那这位导游就不好意思。所以怎么讲？就是如果断除呢内在的这个我执的根本的话呢，那么一切现象啊都会怎么说啊？就是显得这个清净。啊，如果断除了我执以后的话，什么都就很放松的，没有什么了。啊，断除我执的人是很快乐的，就是别人诽谤你的话呢，哎，无所谓的；别人这个怎么样，就是害你的话呢，也是无所谓的。所以我们有时候看到一些大乘这个修行者的传记呢，真的很羡慕。虽然我们还没有到这种境界，但是呢，啊，很羡慕。就一般凡夫人的话呢，就是一点点的事就接受不了了啊，我受不了。太受不了了，心痛的很，我受不了。因为我执太重的话，肯定受不了。也就是说，出现了所谓的这个魔呢，就是成为护法神。因为所有的这些情节呢，就是我知道没有的话呢，就是魔就已经变成了这个护法神了。啊，护法神呢，就是换成了这个幻面，就是变成这个化身了，化身释迦牟尼佛。比如说，原来是你所谓的可怕的魔王波旬啊，特别可怕的一些事件的那些这个鬼神啊，就是这些。但鬼神的话呢，我执没有的话呢，他们也没办法害的。所以这些众生呢，就是成了我这个护法神。为什么是莲花生大师的这个来到藏地的时候，有这么多的藏地的这个鬼神在他面前呢，就是开始这个供养自己的这个三门这个陈述这个承诺誓言呢？因为就是他。莲花生大师已经懂得了这样的这个境界以后的话，所有的鬼神呢不在他面前就是图像和这个疏忽这个誓言呢。就是我们也是这样的。如果任何一个修行人真的这个我这断了，就是他一心一意是利益众生的话呢，那么就是鬼神呢，就并没除了极个别的这个有些大的可能显现或者是前世的一些业语的一些陈述以外的话呢，在几生当中的任何的这个成千上万的魔种呢，就是不会就是对你就是有任何的这个损害就这一点是这个决定的。所以这是一个特别正规的这个教具啊，就是大家应该从那个自己的这个修行当中去这个接受啊，就是语言再多也是空白的，就是应该说可以如果有信心的话，那就是在自己实际行动当中，你去修行的时候呢，哇，就是大乘佛法真的是原来是这样的，就是这时候明白的。如今有些不懂这个道理的自诩为是断法在的人，认为外境当中呢存在实实在在的一些鬼神，并且呢很是一种处于就是魔者的境界当中，结果呢一切现象都全部成了妖魔鬼怪，自己整天的是心神不安、忐忑不安什么这个心神不定、忐忑不安的，也常常呢给别人说是山上有魔山下有魔我们学院里面是少一点，但是我听说是极个别的人也是有一些神神叨叨的，就是给别人面前经常就我看到了你的身上什么什么有佛神我昨晚上做梦应该是你家里有个什么什么，就是有些人是可能自己精神也有一点问题，有些是可能就是经常就是包括我们这个菩提学会里面的有些居士呢，就是也是在不同的这个场合当中呢，就是经常一些这个说一些是非和说一些妖魔鬼怪的语言。其实一个人最爱讲魔的话呢，就是自己就是有点问题的。其实不用真正的这个修行人魔和本尊有什么差别没有就是确实刚才也不是讲了嘛，就是魔类就变成本尊了，没有什么差别，哪有这个可怕的魔就是没有的。所以这些人呢，就是山
山上有魔，山下有魔，这是鬼，那是魔，就是等等，那是这个妖精啊，我看见了，并且我就抓了一会儿，就是然后他就动得特别特别厉害，就是把他杀了，还你的这个身上呢，就是还有这个前夫有个魔，就是然后我把他赶走了，他离开的时候呢，就是他还是回头给你看了一眼，可能还是有点问题，你要不要还是要修一些什么这个金刚诀啊，就是这个大白山盖啊，不然的话我在想，就是如果他没有这个想害你的意图的话，那他不会看一样的。他真的是最后离开你的时候的是，他还是回头看的，而且看的这个眼神呢，我感觉有点不对啊。等等，就是这些啊，就是这，有些人是最爱说这些，或者是目前真是。这些人绝对是妄言骗人、胡说八道、信口雌黄啊！就是这说了，就是我不用评价了。这当时啊，就是当这个时候呢，就是鬼神恶鬼们呢，就是得知这种情形之后呢，就确实是后来就是会变缠着你的。那我们一般经常我看到，就刚开始可能没有看到，有些人自以为是的，就是开始讲，后来的话呢，真的这些鬼神的话呢，就是他有小小的一些他身上，虽然就是讲一些魔啊，就这样的话呢，就是开始跟着他，然后他走到哪里呢，就是这些鬼神呢就跟着哪里，就是到了最后的时候呢，就是如影随形啊，就是不理你的左右，就是一直呢那个时候呢，就是一直是你到哪里去的话，那你这鬼神呢一直是跟着你，就是当使者了。并且进入了那些心胸狭窄和容易控制的一些女人的相续当中，口口声声呢就是也说我是神啊，我是鬼啊，我是死人啊，我是什么你的这个老父亲啊，我是你的老母亲啊，甚至呢就是有些说是我是本尊啊，我是护法神啊，我是单净护法神啊等等，就在藏地也有，汉地也有，很多都是到了这个最后的时候啊，就是的确是就是刚开始的时候好像是什么这个做梦啊，就是经常就是告诉自己也认为现在有些附身的话呢，经常就是说是啊，我的身上就是给我说啊，其实刚开始的时候，很多人自己的分别念啊，自己分别念就是没有什么这些，就是你就所谓的这个我执和这个魔执就没有的话呢，就是这些都是不会有的。但是你刚开始的时候呢，给别人讲啊，我这个什么肩膀上有个鬼神啊，就是我说话的时候他也经常控制我，经常说我啊，那这个到了最后的时候呢，真的会这些鬼神呢，就是已经这个跟着你的。现在汉地的是有些不要说这个一般的这个其他的团体当中，包括有些大学里面呢，就是我都去了一些大学里面，有些大学老师也是神神叨叨的，就是那个真的是就是特别爱讲这个鬼神，就是我想是这个是到大学老师这样的话呢，那下面的人都是全部都变成什么样？就结果他的好多这些什么研究生呢，就是博士生呢，就这些也是在开始这个不断的讲那个鬼神啊，我看见什么什么啊，就是全是有时候的话呢，就是真的这个很不妙，就是所以说。啊，就是希望我们这个真正的这个出家人和一些这个居士的话，倒是这个要求啊，就严格要求，就是不能这个顺便。如果你特别有一些特殊的业感的话呢，那么跟这个自己的上师啊，就是或者是就是这些就是讲一讲，但讲的也是起不到什么作用，就是自己最好是修一些断法啊，就是忏悔啊，就是如果真的有这种业感的话，那可以说一下。否则的话呢，你给别人说一传十，十传百，最后的话呢，你也变成就是像魔一样。谁的就是害怕你，就是这样没有必要吧？就有些人呢，经常我看见这个，我看见那个。原来刚开始的时候，我都是有一个出家人，就是跟我说，刚开始的时候说啊，我就他一直看着我的头，就然后来说哦，我看见你有一个本尊，哦，不是本尊，是魔啊，就是你要注意哦，上师。我知道是这些人是不是那个，就是我也不害怕，但是呢，确实有时候人就是特别爱说这样的等等，就是说这些这个妄言受记啊，就是说这个胡说啊，就神通，就鬼神呢就是欺骗这些上师，然后上师呢就是欺骗施主啊，鬼神经常是最后就是在面前就是一些上师啊，出家人面前显现，然后这个上师和这些的话呢，战士就是经常也是到一些施主那里去，就是为了种种目标，就是欺骗这些，就像我们实践当中。
中就是有一个这种比喻啊，就是有一种说话呢，就是说父亲呢就是被这个儿子就是欺骗，而儿子呢就是被敌人骗，一个骗一个就是最后的话呢，就是整个世界当中是没有什么可靠的了啊，就没有什么可靠的。如果这个施主也欺骗上师，上师也欺骗施主，然后我们这个弟子与上师之间也好，或者说是这个学生和老师之间也好，人与人之间一直这样胡说八道的话呢，那么这个世界就变成什么样的？所以说现在的有些这个世界啊，就的确是就是说各种各样的一些谎言。人言可畏的原因也在这里，污浊恶事的这种真相啊，已经可以说是这个先前了啊。这个国土的魔种的话呢，就是也是统治着了啊。就正如莲花生大师曾经呢，也是在有些这个教言里面就是书记就是说过，就是他说着实的时候呢，就是男人的这个心当中呢，就是入了这个男魔，然后女人的心当中呢，就是入这个女魔，孩童的心呢，就是入这个度教鬼，僧人的心当中呢，就是入这个冤魔啊，所以每一个藏人的心呢，就是入一个魔，就是当时可能也比较这个夸张吧，就是但是呢，的确人就比较多。现在也可以这么说，现在有这个人呢就是不要说我刚才讲的一样，就是这个一些这个实践的其他的一些这个团体当中，你甚至就是大学里面去的话，那就是好多大学我们原来说是这些是可能不信仰的，或者是这么，但有些是还是有这个神神叨叨的这样的这种行为的话，那无论是在僧团里面也好，还是在社会的任何一个群体当中呢，就是这不是这个很好的事情。其实真正的这个某种有没有呢？就是确实也是有，就是有些现在无神论呢，就是说是一切都是没有的，但是没有的话呢，就是他们也是就是最后呢，就是不得不承认啊，就无神论呢，就是说是我是无神论，但是实际上呢，就是在好多不同的资料当中呢，也写了很多这个神的故事啊，就是不得不写，因为有些是事实，就是最后的话呢，把它拟成就是奥秘啊，或者是秘密啊，就是或者是为什么啊，就是那这样了，就没办法的。但实际上啊，我们也不能就是承认是没有，就是分别年就是错乱的这个形象变成这个恶鬼，变成这个妖魔，就是有没有呢？就是有的。但是这种这个现象呢，如果你越去执着，越去这个担着它的话，那就是越来越这个可怕。因此，尤其是作为这个修行人就是一定要就是有这种这个清净的这个行为。我们法王如意宝的这个传承的话呢，以前在学院当中呢，除了极个别的有一些空性模糊瑜伽师呢，就是他特殊开学的，就是一两个有就学院里面，其他的话呢，就是任何僧人的是一律不准说什么这个就是说这样的那样的。就是什么这个包括就是一些蒙籍呢，就各种各样的，就这些都是不准说。其实不说好一点，不然的话看起来这个世界都是很可怕的。就是每个人到底有些是真的看到了一些这个可能比较特殊的这些景象，就是有些所谓的有一些鬼眼有一些这个有一些，比如说像我们藏地的一些远广的那个观察方法当中的话，的确也是能看到一些这个不同的一些我们肉眼看不到的，有些也确实能看得到的，就是这种情况也是有的。但有些就是根本看不到，就然后自己就开始说，这样以后呢，对自己的修行也是有很大的影响。为什么这个比丘的四根本戒当中呢，就是比丘也好，三昧四根本戒当中呢，不能说这个上法王人的话呢，就是王语的话呢，也是这个原因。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就是说这个当时呢，莲花生大师也是看到我们这个藏地呢，就是可能好多的这个状况就是不是很好，就是然后呢就是特意的就是说是你们这个每个人的心里面的幽默啦，就是特别可怕了，就是有说呢，就是说将度教鬼视为天罪的这个时候，也就是真正到了藏人疏苦的时代了。这种语言的时间呢，看来是已经这个来临了，就是并不是完全来了，但就他是这个受记就是有些人呢，这个受记呢，就是当时这个文革期间因为文革期间的话呢，就是藏地是本来就是还是非常这个奉行这个三宝的，就是当时呢，的确也是不知道这个什么原因很多人都可能受到就是各种的一些当时的时代的特殊的一种这个魔力吧就是好多的诽谤佛法的，就是然后呢就是摧坏这个三宝的这个所以的这种人呢，就是在藏地了
这个出现的特别多，就是所以当时呢，就是人们认为说就是这个手机呢，就是应该是当时华智仁波切的已经早于圆寂了，就是在那个60、70年代的时候，60、70年代的时候呢，很多人认为是这个藏地的这个莲花生大师的手机呢，就是现在因为当时相当于是发疯了一样的，就是有些人这个包括就是藏地就是诽谤，其实藏地的好多老百姓的话呢，他是这个信仰就是应该是带有一些这个表面上的就是他没有这个深入的理论的一些这个研究，但是呢，有些甚至一些这个堪布甚至一些多年闻思的这些人的话呢，他们也是站起来开始诽谤三宝的，的确是有这么一段时间特别可怕的一个时代就是这个时代，所以华智仁波切说是可能就是这个时间看来临了，就是因为华智仁波切是1888年是吧？什么时候圆寂的？所以后来就是可能就是20世纪的时候呢，就是藏地出现这样也是莲花生的手机，就是已经这个历年了，所以我们绝对不能表面似乎显现的外在的一些迷乱的鬼神魔障这些现象呢，看成是真真实实的存在，这一点很重要，这是一个窍诀大家都一定知道。你走路的时候平时你又让这个在这个生病的过程当中，就是显现一切迷乱的话呢，不要把它看成是一个真实的，而是把它看成什么呢？将这一切观为如梦如幻于我来修炼自己的心，暂时现世能害所害的鬼神病人，也都是往昔业力错觉的因而导致的，而阶层呢，就是能害所害的这个关系而已，实际上是没有的。暂时可能在我生病的时候出现一些能害所害的，或者说是我在那个有些这个我的迷乱现象当中呢，就是的确也是一些病魔一些来这个害我就是这种，我的有时候是有这种感觉，就是比如说我感冒的时候或者是身体不好的时候，过年我生病的时候，我可能做一个噩梦，就是他早上起来的时候呢，就是我就要么修断法，要么就是念这个观音心咒来这个回向，就是这句话我经常记就是这个是暂时可能我以前害过其他众生呢，就是现在以病魔的形象来就是暂时就是害我，暂时害我的话呢，那么我这个身体给你怎么样像那个让我生病就让患得上的话呢，让我生几天病也可以，没有什么，我尽量的受嘛，实在受不了哭吧，就是没办法。然后如果我让需要试的话呢，也可以，我就已经发了菩提心，早就已经把供养身体呢，就是供养给所有的这个众生了。我还是尽量的这个相似性的这个观想，就是这的确也是非常这个有意义的。就是所以我们知道这是暂时呢，就是跟我们之间好像能害所害的这种关系，但实际上这是前世的一种这个我的这个恶业和这个有各种关系而这个阶层的能害所害的关系。因此呢，就是对他们千万不要有一些情愫憎爱之心，应该是以平等观修慈悲菩提心，彻底根除贪爱自己的这种我执，这是我们很重要的，就是这个修行过程当中，这是日常生活当中真的特别这个需要。我们很多凡夫人呢，毕竟是依靠这个五蕴的时候呢，肯定会有很多的这种这个障碍。就是一定要将自己的这个身体生命毫无这个怜惜的呢，就给这些鬼神作为这个食物，熄灭他们相续当中的无始以来对我有的这个嗔恨粗暴还有一些就是不满的这个心就是各种痛苦我是诚心诚意的给这些鬼神呢，就是讲一些能使他们的相续呢，真的是去向这个解脱的，去向这个正法的，比如说这个诸恶莫作，诸善奉行还有这个什么就是这个各种就是一切有为法有如幻泡影等等，就是像这样的这些法要呢，就是经常就是传给他们，讲给他们，并且呢，我也这个从内心当中就是发愿把自己的身体布施给他们，将自己的殊用布施给他们，三根布施给他们。如果这个不满意的话呢，那么你们可以就是害我，可以就是把怎么样都是我的这个，我现在最珍贵的就是我的身体，我所有的这个值钱的里面，就是我们每个人都是可能最值钱的东西是什么？就是自己的这个身体。那么这个给你的话呢，这个除了这个以外，哪有什么这个舍不得的？就是没有什么的就是这个什么这个其他的什么这个银行卡什么这个口袋里面的就是这个各种各样的这个宝贝的话，那就是都肯定舍得的。就是主要我们这个身体如果
果能舍得的话呢，都可以的。最终呢，就是将我者自他的人海所海啊，还有那个这个身先和末先。自他自己和他人的患得患失，还有这个贪爱憎爱，先念苦乐等等一切分别呢，那就全部都是这个斩草根除啊。就我们最后需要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对这个生者呢，就是有个好的执着，然后对某种呢，就是特别不好，对他有嗔恨心，对他有排斥的这个心啊，这些心跟好的这个心呢，就是完全的是融入。就像我们大圆满当中呢，就是这样的。这个唯一的这个实相明点当中，唯一的一些什么这个法界就是平等当中啊，悟光尊者法界宝藏论的从开始到最后之间的话呢，一直讲这个什么这个平等和还有呢就是唯一这个光明明点的这种教言。那么就像是这里面所讲的一样，全部都是在这个平等性当中安住。就像这个宋词当中这样讲的，这个无生无末间之要啊，就是没有贵也没有甚，就这个是间接的这个要点是就是这样的。看来无生论是还是境界比较高的，这个无善无执呢，就是修之要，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善事的，也没有什么执着的，这就是修行的要诀。无取无舍呢，就是行为的要诀啊，就是没有什么可取舍的。到最后的是无喜无忧，没有担忧，就是到多轮回啊，没有希望，就是得什么这个果位啊，这就是果位。就是所以我们到了就是最高的这个大圆满的这种境界的时候呢，兼修行果都会变成这样的啊，就是这个是表面上看到一个特别坏的人，不相信因果的人也可以是这样的。他无所谓的，就是不管他的兼修行果都无所谓的，就是，但实际上不是这样的，这个差别很大的。应该最后的话呢，就是先可以说是有取舍、有喜有因果、有这个一切的这种这个爱智都有的。但是到了最后的时候呢，就是的确也是洞到万法的真相的时候呢，就是不会有，就是所以你的兼修行果呢，就是到了这个最究竟的境界，一旦就是大彻大悟，一切人海所会均是发心之心呢，那绝对内心的傲慢魔呢，就根除了啊，就是也就是说断绝了内心的傲慢魔，也就显现了就是究竟的这个义断法，就这个时候的是真正的意义上的断法啊，就我们现在呢，就是这是外修的断法，或者是形象上的断法而已。最后。这个寄送呢是这样的，虽然就随具我就是虽然已经就是依靠上师们的加持呢，就是具有这个我的这种见解，可是呢，因为长期的没有修的原因呢，就是还是有特别这个重的我执虽然就是断除了这个我和众生或者是我和我之间的一些这个执着就应该是从这个多年的这个文思就是各方面来就是断除，但是呢因为长期就是没有修行的缘故呢，仍然呢还要就是希望就是自己就是快乐，就是然后断除这个某种的这些这个担忧，就或者是害怕，就是他对危害我的这种担忧希望这些都是应该这个具足的。所以华智仁波切很谦虚的说，我和就是像我这样的这个特别可怜的这些众生呢，但愿呢就是上师三宝的这个加持，尽快的这个证悟我的这个实相就是证悟我的实相，积累质量供曼茶罗于格萨勒的引导中Sonam dei tamse togaya tone ide jana pasi jirgana jirano chupai jubun zonen droa droa Bandaran gara badna asadar Bandaran gara badna asadar Bandaran gara badna asadar